一将废弃的竹子送到机器里，没多久整根竹子就碎成粉末。透过机械的协助，让原本相当困扰农民的废弃物处理问题一下就获得解决。这是能源局新成立的果树机械团，主要目的就是协助农民处理这些修剪下来的树枝或是因风灾倒掉的植栽等大型农业废弃物。我们高雄是以果树为主的一个的县市啦吼，那在那个每年枣子、荔枝，然后那个芭乐都会有一些例行性的剪枝，那如果又遇上台风季节，那个无法预测的一些灾损，那常常会造成有一些大量的枝条要处理。那所以在去年蔬菜机耕团成立之后，农民反应普遍不错。那加上这些破碎机械很贵，一台可能都50-60万甚至上百万。那一般的农民他也许无法负担这么庞大的金额，所以我们就想说，其实这个成立一个破碎的那个机械团是有需要的。农业局表示，因为环保法规有限制，不能露天焚烧这些废弃枝叶。过去农民处理这些废弃物的方式就是堆置在田区，让它慢慢腐烂，但处理时间都会拉得相当长，而且会让堆置的区域无法耕种，造成农地空间的浪费。因此，有了果树机械团协助处理，相信能让这些常年问题迎刃而解。透过机械的耕作，一般农民可能在台风过后或者农忙时期，他剪枝下来可能就是堆置在田间，或者置放在那边。那现在尤其现在空污严重，完全不能烧，一烧马上就会有那个环保局就会去开单，所以在破碎的效果上，它在1个小时内可能就可以破碎一分地，所以这个效果是非常的显著。农业局表示，有碎枝需求的农友可以向果树机械团提出申请，而且目前属于推广期，因此都是由加入好农无限家的社群也能享有8折优惠。希望通过机械团的协助，能让农务效率获得提升。记者黄伟昌报道。